大姨妈总会有不再上门的一天，具体是哪一天，我们可以做一道算术题。女人一生大约要排出400到500颗成熟卵子，从女孩子12岁来月经开始，每月排卵一到两颗，排完差不多需要40年左右的时间，也就是说女性年龄达到50岁左右的时候，月经就会停止了。我们知道女性的更年期也在很相近的年龄段，更年期发生在女性的49岁左右，那具体二者谁先上门呢？更年期医学上又把它叫做为绝经期，指的是女性开始停经至停经后12个月的时期，分为绝经前期、绝经期和绝经后期。女性的绝经跟多种因素有关，包括生活水平、初潮年龄、遗传和家族因素等等，时间也有所不同，在45到55岁的年龄范围之间就都属于正常。更年期会对身体造成怎样的危害？血管收缩功能紊乱，女性到更年期身上最常出现的症状便是潮热盗汗，属于更年期雌激素分泌减少造成的血管收缩功能紊乱，发热部位由胸部到颈部，伴随胸闷心慌等症状，性情受到改变。有许多性情较为温柔的女性一到更年期就会变得暴躁，爱发脾气，还会变得多疑，爱猜忌，不稍加注意就可能向更年期抑郁发展。肿瘤疾病多发更年期是很多妇科肿瘤的高发期，常见的有子宫肌瘤、乳腺癌、卵巢癌等等，建议更年期女性早预防、早发现、早治疗。更年期综合征该如何预防？饮食管理预防，人是铁，饭是钢，饮食对我们的作用非常重要，为我们提供了生命必需的能量。更年期主要是卵巢功能衰退引起的，所以要多吃一些能丰富卵巢细胞活力的食物，来促进其分泌雌激素。青橙蜜、豆制品是很不错的选择。心情管理，预防很多的病都跟心情抑郁有关系，因为坏心情会促进肾上腺素分泌毒激素，得心脏病的高血压的几率也比较高，所以更年期女性一定要保持愉快的心情，碰到有趣的事情就大笑出来。以上就是给女性朋友们应对更年期的建议，觉得有帮助可以给小编点个赞哦。有什么问题和建议记得在评论区指出，我会及时和大家一起交流。